这次2026桃园灯会的主灯名为飞马耀桃园，那它是以一个巨大的飞马的造型打造而成。那高度的话是13公尺，全展翼的时候会到达18公尺这么大的翼展的范围。整个本体呢是以全回收的一些铝材金属打造而成，当中包含到了我们在航空废弃的铝材的再生。那在整体的机械结构上面，我们用了多轴翼载机械臂的机械原理去做打造，所以我们能够有更细微的这个挥动翅膀的动作展现。那包含到了我们360度的转动的舞台，相信可以让观众在更多的角度，以更多不同的视角去感受到我们这一匹飞马的震撼。那当然，我们在当中去融入了很多 ESG 的一些概念，包含到了降低的碳排放，以及我们主灯在展完之后呢，它可以有更多的再利用，甚至到异地再持续的去做展出。那我们相信可以为地方留下更多的贡献。这次的创作的灯组是好画连连，那它的造型主要就是做出一个大家比较在日常生活中能够想象到说一个大型的巨型的一个传声筒。那因为现在是马年，然后大家都会在这个新年的这个期间去尽量的去说好话，去给对方一些祝福，这样。所以这次在这个互动体验装置中，我们就透过了新的 AI 技术，让人们能够去自由的发挥，可以讲出你的心情，讲出你的祝福，甚至是讲出一些好笑的话语这样子。那它都会透过这个互动体验装置，用 AI 的方式转化成为跟马年有关的新年祝福。这次也欢迎大家来我们的桃园灯会，来跟这么多漂亮、有趣或是一些好玩的装置、灯饰做互动。桃园它本身是一个多元文化融合的城市，庆祝新年，我们除了有闽南人的围炉，以及东南亚各个不同的国家，还有港澳、韩国、日本的一些新年的习俗，以及在我们原住民方面，小米的丰年祭，还有我们的云南滇缅族群的火把祭，以及我们在马祖的摆暝活动等等。也因为有这些不同的庆祝方式，使得我们桃园变成是一个丰富文化的城市。生物剧场是坐落在森韵流域当中的一个艺术装置，希望能够让民众远离城市喧嚣的一个过渡空间。我们运用专业的水雾系统以及声响、光影等相关元素，同时运用大量的仿真植栽来进行铺设。那利用这些仿真植栽去营造出大自然中苔藓跟植被的雨林景观，希望民众能够走入一片雾气朦胧的森林当中。那跟策展人多次讨论之后，我们决定采用圆拱形的结构进行这个装置，希望带来圆圆满满以及美好流动的相关寓意，同时与大自然的生生不息互相呼应。那我这一次做的这个作品其实是找山林上的那个废木去做一个制作，然后是从无到有，我们再重新把它赋予一个新的生命。就是民众有很多人都会从无到有看你做作品，然后他们也会给你一些鼓励嘛，也让我在创作的时候得到一些加持啊。因为在创作的时候遇到了寒流还有下雨，蛮辛苦的，可是我觉得做起来大家都还蛮满意的。那这一次做了这个马上传的作品，它是一个母子的一个形象去做一个表现，也有一个母爱的一个表现，那还有一个孩子对于梦想跟热情的一个精神，让民众他们看的时候有一些希望，然后也有一些惊喜。欢迎大家可以来这里的灯会去参观，这样。在
算那个中国12生肖的作品。这个马表达是一种运动，还有那个活力。我的马就是我有画很多的跟那个生理有关系，比方说有植物，也有一些不同的动物、水果等等。另外一个方面，因为这个马的质料是布，所以我想要一些手工的东西，就是它有很多的叉叉。那这只叉叉就表达你在手工的一些 criss cross 的一些意思。然后你这个需要慢慢来，然后很多的时间，很多的 patience， 很美丽的东西都需要时间。然后我们都需要一起保护这个美丽的大自然。